不是因为我写得很精彩，而是中国故事就很精彩。2014年到的中国，我一下飞机就觉得终于回家的感觉。我的目标是让更多的西方人去了解中国一下，因为我喜欢中国的文化，所以这是我的一个梦想来这里。在云南省昆明市松明县龙苑村的一片现代化种植大棚里，迎着充沛的阳光，一株株蓝莓种苗展示喜人，法国农业工程师马丁·达比利的身影穿梭在其中。2008年，马丁在中国考察时发现，中国市场上没有欧洲常见的树莓。多地考察后，发现松明比较适合种植树莓，于是马丁决定留在云南。我是2005年来中国，因为我在中国没看到有树莓，所以我开始找一个地方种树莓。我出差很多地方，北方、南方，以后找到了云南，很像比较适合，所以我们在这里开始，2008年差不多。2008年，在多方帮助下，他的浆果种植基地在龙苑村正式开张。优渥的自然条件和先进的技术加持，马丁的树莓很快迎来丰收并畅销欧美，企业发展良好。但2020年后，受疫情影响，进出口遇到困难，马丁从种植树莓转向培育蓝莓种苗。这个公司的特色是做新品种，树莓、蓝莓、草莓、黑莓、悠悠果，所以他们找到了6个蓝莓品种，以后我们开始做这个蓝莓品种在这里。大部分我们的生意大部分都是做苗。马丁已在中国工作生活17年，在云南松明坚持自己热爱的农业事业，成为一名不折不扣的洋农民，同时他也见证着中国翻天覆地的变化。发展是很快，我差不多15年以前呢，去上边那边有一个人，他住在山上，很远。这个时间他只有一个小房子，他有一个怎么说鸟车，很穷。1-2年以前我就一样，我跑这个山，他开车，我说这哇，这个是真的发展。马丁的浆果种植基地中，大部分工人都是当地农户。提起这位杨老板，他们无一不竖起大拇指。我们老板，然后他是一个外国人，然后来到松明，做一个洋农民，真的是太不容易了。我觉得他是我们学习的榜样，他做事非常的严谨，然后做事非常的有计划，不懂的东西，然后一直在学，所以他现在都成为树莓的专家。